进去，快点！放了我！你们先，混蛋！你们这……我就说你们真的搞错人。老大，确实比名单上……无所谓，宁夺勿失。报告，王女的眼。很好，我们……你跟我重新混入人群，你们几个把这里处理。 记得把衣服换掉，别被……你们背叛了伊利亚人民！哎呀呀，这门也太不结实了吧！ 别愣着了，干掉你们！滚开！指挥的不错嘛！别愣着了。 你不会白白牺牲的。刚才多亏你了，我叫拉维，你呢？ 好，那么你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大姐头，不好了！听说王国军被金石占有，这是民众，果然关心这些个。对了，一个有，这两个你也跟我们一起，快跟上！ 杀的回合。
下一个目标是谁。这是当然的结果。哇，这一定能帮助到大家的。你说的对，不能这样下去了。法克尔，我理解你的心，但现在……父子，我明白，我们必须活。街上越来越乱了，走吧，城。杀的回合，我生气了。麦莎做到了，看我的。还要继续努力了。射穿他们！麦莎的回合，谢了。我要射穿他们。回去，我们奉命封锁。可是城里已经是这那些家伙进后退，很多任何人都不许出城。队长，来吧，我们要战斗的弓箭手。
真是失礼。有话快说。混沌之海，就算我这么告诉你了，这个问题应该问你，是你的愿望。那么，可能卡纳。那是信标，慧音。你不会写？算了算了，至少你需要几个。感到迷茫的话，不是在城门背啊，这里该作为第一次来天堂的猫咪会说话。不过比起这，前往那个信标所在的地方就能简单来，但这可不是轻松的事情。我相信你，只要能拯救大家，再那就跳过出航吧。杀的回合，
的回合。胜利是大家共同努力的结果，今晚弄点好吃的。